大家好，今天带您看一套西科罗纳位于 West Kelowna Estates 社区的新房，室内面积3500尺，土地面积6100尺，主层开放式设计，两层地板材料都是采用的实木地板，暖色系色调。房子前身配有一个半卫，以及一个采光很好的办公区域。转过身走入大厅 ，Mudroom 洗衣房空间方便合理。9尺天花，不锈钢家电，花岗岩岛台，以及温馨明亮的用餐区域应有尽有。免维护材料露台，铝合金搭配玻璃扶手，两扇超大落地窗给这个房子增砖添瓦。来到一层主卧，依旧宽敞明亮，屋顶配有 built-in speaker。向前走，设计精美的 5-piece 全卫，步入式衣橱以及灰白黑的颜色搭配，完全符合大家对现代化风格卫浴的审美标准。我们回到客厅，从前门的侧面走入它的 walkout basement。来到下层，迎接我们的是两间地下室的房间以及一个全卫。由于地势是坡地的原因，其中一个房间采光不是很充足。来到下层的客厅， built-in speaker 音响设备布满整个房子，透过两扇超大的落地窗能够看到一个基本硬化的免维护小院。我们来到房子的另外一侧，房子还配有一个一房一卫的合法出租单位，厨房设备、空调、洗衣设备也都配备全面。这套房子进深短两侧宽的设计会突出了它极强的空间感，但同样由于 walkout 的地势位于两侧接近房子前身的房间，采光会较差，优缺点共存。房子介绍完了，您怎么认为？